数万远征军一夜之间飞渡怒江，滇西大本宫赢得精彩开局，二战海拔最高的战场成为双方必争的要地。中国远征军第九集，翻越高黎贡。只超过十万人的部队，一万多头骡马和毛驴，两万多挑夫，散布在险峻曲折的山路，走向怒吼的激流。骡马的铜铃声回响在七千至八千马的深谷中。时任中国远征军美军顾问团参谋长弗兰克多尔在他的回忆录里这样写道，他是当时配合滇西反攻的四千名美军陆军中的一员。1944年4月下旬，蒋介石签署了中国远征军怒江作战命令，拉开滇西大反攻的序幕。中国远征军总司令卫立煌上将，下辖第十一、第二十两个集团军及直属特种兵部队，先期兵力十万人向怒江前线集结。反攻计划的核心是首先由两个集团军分别从滇缅公路南北两方进击，向北攻占腾冲，在南方攻占松山地区，然后由南向北向滇缅公路方向包围夹击日军，占领滇西战略重镇龙陵。我第一次看到了那可怕的怒江河谷，与我们科罗拉多大峡谷一样的伟岸雄峙，但它更加险峻，怒涛拍岸，它的声音在数英里之外都可以听到。就在这里，我们将横渡怒江，向日军阵地进攻。大反攻命令的下达虽然仓促，但是远征军还是有针对性的为渡江做了细致周密的准备工作。时任中国远征军工兵集训处教育组副组长周新回忆，上级命令到1944年5月反攻前，要造好能载一排人用的大木船和载一般人用的竹筏数百只，每一船都雇有当地船工操桨，少数渡河地点配有橡皮舟和帆布船。训练是在漾濞江进行的，由美国人训练装拆、搬运、上下船、行军等基本动作，最后演习一次夜间渡河。此外，参加滇西反攻的远征军士兵还在美国军事顾问的指导下进行了丛林作战的特殊训练。那么他的那个训练的那个课程呢，步枪上的刺刀，这个是一个课程，很多的内容，然后各种各样的枪，比如说卡宾枪、步枪，还有机关枪、手枪，每一个就是一个课程。然后我看过他们的那个丛林训练，丛林当中行进，它太详细了，用这个紫百针行进，怎么行进，夜间用什么样的信号，如果是说是肚子饿了吃饭的时候，这个灯火管制啊、烟雾啊，这些都写得非常非常的详细。特别是新式武器，比如说是像火焰喷射器这样的新式武器，那么他们就派了很多军官就手把手的教，教完以后呢，在打仗的时候呢，这些美国军官呢，他作为顾问的话呢，还配置到各个部队去。
五月中旬，滇西进入漫长的雨季，喜马拉雅山脉的雨水和无数高原上的支流汇集怒江，怒江就会像它的名字一样，显示出浊流汹涌、漩涡湍急的愤怒神情。渡江的具体实施计划是绝密的，为了出敌不易，出发命令甚至只提前几个小时才下达。十万远征军要在尽量短的时间里渡江，橡皮艇数目有限，为此预先在江边埋藏许多木船、竹排。当时我们人不知道有木船，直到下命令那一天了，才告诉我，才通知水井渡原来有一只木船，蒙古包有一两只木船。大约七点多钟的时候，要开始渡江了，那么就把木船也放水了，啊，可是糟糕了。但是木船是拿板一块一块的兜起来的，哎。在这几乎不那个地方下开掉了，下开掉就得流水进去了，报告了，说木船流水怎样办？我说怎样办？把所有的被子拿个湿身布条，走嘛，走起来，这就是办法。当时呢，我给营长打了个电话，我说报告营长，木船下水进水，不能使用，咋个办？咋个办？咋个办？你想办法，一定要完成渡江任务。完不成渡江任务，警法通从事啊。我一直在想，有如警法从事让你来枪毙我，不如我跑在对岸去日本人拼一个。当时是紧张，时间上很紧张。当时呢，好在哪点？这些官兵啊。很遵守纪律，虽然有这样多的人集中在那个地方啊，都听不见声音，直到那个水壶在抨击的声音连这样都没有，所以啊，平常的训练跟作战时候起的作用是很不同。就是在蒙古渡这边呢，那么原来我们拉的跟钢水，渡江的钢水，那个江江的那个船呢是在钢水垂点最低那个地方，有个中司班长叫邓超，他就想把那根绳子给他挡起来一点，不要挂住船上的人。你想想，那种流速那样快，你只是一条线，一下就勾掉了嘛。一个档呢，下头往前跑，他没得办法，就抓住那根杆，抓住了就喊救命，没得办法，喊救命，救命啊，救命啊，就赶快，那个排长呢，赶快派些空船，可能去抢救他。当时到那就一下就过掉了，一下就过掉了，根本不可能在那里停。所以呢，他吊不住了，一松手吊在江头。这位班长可能是这次强渡怒江唯一一位牺牲的战士。由于事先经过反复的模拟演练，整个渡江行动非常成功。基本上还很顺利，就是大木船出了那点问题，但是木船下水以后呢，通过水一泡呢。他就风就挤淹掉了，逐步呢就不漏水了。渡江时这个船只很少，开始时候敌人还在那个对面打着那个嘞，最后人多，主要江那个是一个江的都是那些发了船只只竹筏那种，一下都冲到这江这边，很快的都把它江边那些防守的敌人。打死一些，有些嘛就推到大山上去了。渡江计划进行的似乎过于顺利，官兵们对未来的战事发展充满乐观。
但是随后的翻越高黎贡山却让亲历者刻骨难忘。弗兰克多尔回忆录中写道，中国军队进入了高不可测的困难地带，数以十计的骡马和夫翼滑下了冰冻的隘道，坠下几千英尺的深沟中死去。战斗是在云层覆盖、海拔11000英尺高的冰天雪地之中进行的，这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中海拔最高的陆上作战，被称为云层上的战场。翻越高黎贡山到腾冲的马帮古道有三条，由北向南分别是北斋工坊、南斋工坊和红木树道。北斋工坊山口海拔3230米，是二战中海拔最高的战场，也是最为陡峭难攻的要隘阵地。高黎贡山是从这个地平线上突然拔起的一座山，它就是这个坡度非常的陡，因为我们当兵的时候走过，行军的时候走过这条道啊，它有些时候这个山的这个坡度的话呢，可以到达70-80度的这个坡度。那么如果日军在山上只要一两个人用一挺机关枪，那你几百个人、几千个人你都上不去。那么你除了那种小道，古人走过的那些小道，商马走过的这些小道，你要想从其他地方上，那是完全不可能的，不可能从没有小道的地方上。如此易守难攻，却是远征军高层精心挑选的方案。尤其是53军选择的路线，距离腾冲的直线距离最近，也最为艰险难行，是在当时中日双方军用地图上都没有标出的一条路。中国远征军总司令卫立煌希望由这条路出奇兵，出奇制胜，夺取反攻滇西的第一个胜利。在几个月前，美军顾问团参谋长弗兰克多尔受卫立煌指派，全面拍摄滇西地区航空图片。卫立煌谈到，美军的飞机照相地图技术效果很好，比我军军事地图的测绘精确很多，希望将滇西作战地区全部做成照片图，以便可以看到实际的桥梁、道路、山脉详情。多尔听了很诧异，没有想到总司令竟会了解这种先进的航空勘测方法。除了通常马帮所走的几条古道外，卫立煌观看航空照片时看到一条似鹿非鹿的模糊痕迹，这在以前绘制的10万分之一和5万分之一的高比例军事地图上都没有标出。卫立煌于是命令情报部门立即侦查是否有这条路。据当地老人讲，早年间的确有一条小路，因为过于陡峭难行，一般马帮都不走这条路。卫立煌又指示向敌后特种分队和少数民族游击队探寻，在这一带有无日军重兵。回答是这一带从无人烟，偶有小股日军巡逻。查阅宝山县县志和有关档案，发现确有文字记载了这条捷径，但是已有3代人没有走过。我方无人知晓这条路，日军也极有可能不知道。如我军穿越成功，完全可出敌意料，攻其不备。据此，卫立煌当即确定第54军过江后，先消灭敌沿江据点，然后沿一条平常的道路攻克日军北部重要据点北斋工坊，再挥师向南围攻腾冲。而第53军过江后，走这条几乎湮灭的捷径古道直扑腾冲。
54、53两军一明一暗，南北夹击。然而日军似乎有所察觉，远征军前进的各个方向都遇到日军的迎面阻挡。日军著名的山地部队56师团抽调一半兵力，由北而南，居高临下，密集设防，在各个隘口、战略要地修筑防御工事，据险死守。微坡是到达高黎贡山顶的必经之路，为了夺取这块阵地，远征军198师592团官兵在这里与日军展开厮杀。首先是从高黎贡山上市以后是就是打回坡，敌人在那个回坡那当时哇有的修筑工事，有的阵地了，那个工事修得相当的坚固，挖那个碉堡是碉堡修好以后是上头是盖着那个大树，那个大树是一包这样粗，他把它砍倒以后是混夹一派，树夹一派。我们攻那个碉堡时候还是有些小炮、小钢炮了，那些迫击炮了，首先往那个碉堡上打，哎，打到在那个碉堡上能打那个树在上头根本不起作用，那个炮弹打上去炸开一样事都没有。这个它有主碉堡，它旁边还有下边还有碉堡，所以你正面攻都两边到处这个枪打来是，所以死的人很多的，遍地都是人呢。其实下节看点，高黎贡山上的战斗成为整个战事最为惨烈的厮杀，边西民众的物资支援，解决山地行军的补给难题。师五九二团团长的陶达刚在回忆录中写道：“炮声、手榴弹声、喊杀声、军号声，汇合成巨雷般的怒吼，震耳欲聋。血腥味、火药味混在一起，真是惨烈到了极点。”日军56师团卫生兵吉野孝公在自己的回忆录里写道。中国军人在黑暗中怒涛般涌了过来，头顶上照明弹如同白昼一般明亮，炮口喷着火，将几个中国兵的影子抛向了空中。但中国兵并没有就此败退，新手一个个的接替上来，逼近到距离我们40-50米的地方，他们似乎连抬下同伴尸体的时间都没有。中国人在我方重机枪的枪口下像小山一样的堆积，他们立即在层层堆积的尸体上架起机枪开始扫射，继续对我实施轮番进攻。有人已经甩掉了手枪，展开了一场军刀对刺刀的混战。大炮在零距离射击，炮口喷火的瞬间飞溅起巨大的火花，5-6发以后是哑然无声，令人毛骨悚然的黑暗寂静。远征军第二次攻击辉坡失利后，198师师长叶佩高亲临前沿阵地，给自己立下军令状。第三次攻不下辉坡，这里便是本人的成人之地。198师的这个师长叶佩高亲自临战场，他亲自平常的他平常的穿衣服是都穿的一般些，那一天是他穿的把他的毛呢衣服也穿着，
这个很威风的。一次是冲不上来，是一个营里人也冲不上，往后退下去，一退下去，瞧到都师长站那趟，妹妹穿着威风凛凛的站着，那个师长说给我打回去，那些一瞧妹师长站着亲自这临阵指挥，那些士兵又转回来又冲上来打，那个是不分昼夜的，拿着炸药包手榴弹一直前冲后冲，死了的人多少一直爬到他那个碉堡那个墙沿里，把炸弹塞进去，把这炸药包塞进去，才把他那个碉堡炸开掉。打了三天三夜，最后才把那个回坡拿下来。有一天我带着几个排长到回坡河走了一转，哎呀，那个山上到处是死尸，你别的时间别的人力可以掩埋着。好在哪一点？好在不生气，为哪样不生气？能量大概冰箱都一样的，所以他不用一下腐烂生气，都是有两边水慢掉的事实，那种惨法。高黎贡山的彻骨寒冷也是对远征军官兵一大威胁。当时是那个衣服是湿着，衣服又饿着，爬到那个地上，一天到晚昼夜爬到那，当时恼火得很，不打仗都就病死了，饿死那种。师长叶培高看到以后是相当的这个心疼那些战士，说马上打电话说打电报到总司令部，是叫配备一点雨衣。当时钓鱼衣是临时的，到到云南一左抽右抽，连一千件雨衣都抽不着足，抽的这个八九百件雨衣，当时的就用飞机一运到高黎贡山，投到我们这个阵地上。这个一千件雨衣不到，我们师长说跟那个最前沿的战士，把那个最前头爬到那个敌人那个阵地前头的先发给那些。陶达刚团长这样描述在他面前死去的两个士兵。六月一日这一天天气阴雨，高黎贡山上很冷，担架兵抬了两个兵来团部，是冷倒的不能动了，摸他们的双手和头额两颊都是冰冷的，他们双眼睁得大大的，还在不断转动。等卫生兵端了热汤去喂他们，已经喝不下去了，就这样眼睁睁看着他们死去。山地行军，后勤供给是最难解决的问题。在这关键时刻，滇西民众为远征军成功翻越高黎贡山做出巨大贡献。前方作战的手榴弹、蔬菜、军粮一手要运上去呢，运不上去呢，这个战友怎么打呢？骡马、黄牛、人力完全是这种台北运上去的呀。腾冲的这个北边有十个乡是抽一万多，抽不够，是连妇女都参加。最后这一万多民妇中间有三千是妇女，男的是背60斤，女的是背40斤粮食。运粮也是艰苦的，一个人是每天发一斤米，背着粮食，有没有锅灶，就是有锅灶在路上也没办法煮，又没有在那趟菜了什么也没办法煮，所以运粮人就是
吃神打灭，这个饿了就是杀着一斤大米，抓着大米在这里嚼着吃，渴了没有水吃，在那山边那些山沟里喝那个汤，那些水喝那些水，因为又冷又饿又下雨，又不得好好的吃顿饭，在路上就病死了300多人。下高的公山有一段路是特别陡，那个是石头路，又是这种走路，下着雨滑得很，一走不好就滑下来，就跌倒下来，摔死的、跌死、饿死的、病死的，就死到那路边。我们是下山是，那是民夫是刚过去了2天，妹妹路上那个死，这个已经腐烂了、臭了，又没有掩埋，就在那儿。那个下雨把那雨水一冲，那个去了什么都烂入了，冲到那等待那条能宽一小窄的路上，这人走过来，下雨那个雨水，我们走都走下不了脚，走都走不过来，那个是真残忍得很。浇了凉以后回家去，生病饿的饿冻的回家去，又死了几百人。下节看点，久攻不下，即将拖垮整个战局，危急关头秘密调整战术方案，声东击西，中国军队终于挺进嵩山。时任第54军198师第594团团长董觉民回忆，聚居在高黎贡山地的兄弟民族也加入了打击日军的行列，其中有怒族、傈僳族、苗族、崩龙族等，都自愿组织起来带路、送饭、运弹药、抬伤员，日夜不停，不辞劳苦，不怕牺牲，对我军真是情同骨肉。有了当地民众的支持，远征军的供应给养问题得到缓解，而被包围起来的日军兵力局促，不敢走出掩体。在攻取日军一个据点之后，陶达刚团长发现路边水坑里泡着十几具尸体，他们的大腿、臀部和胳膊上都有刀割痕迹，有的身及骨头。最高海拔的战斗里记载，最糟糕的供应问题出现在斋公房，那里日本人被包围了。当应征入伍的中国农民小伙子炸毁日本人的最后工事时，他们搞不懂为什么原以为还有至少300名日军，但现在只剩下75人。弗兰克多尔将军发现了日军令人发指的惊人秘密，当他们冲到了日本军的一个指挥部食堂时，美国的联络军官碰见了一个令人惊讶的吃人肉的例子，准备好的不同阶段的尸体像堆柴一样的在地上堆着，有一些尸体的部分位置被剥了皮，有几个人仅剩下了骨架。他说他们在打仗去以后，美国联络官就看见日本人正在晾晒一些人肉做的这个干肉嘛，咸肉，因为人骨一些都可以看见啊，有些还正在烹调，正在煮。那么他们当时和中国军官一致认为这个是日本的一个巨大的罪行，那么他们报告到重庆方面。
但是在日军战俘吉野孝公藤越玉碎记里却没有一字一句对此事的记述，只是很含糊地提到战场上的人肉部队就是这个几乎全军覆没的日军148联队第二大队。为藤越玉碎记写后记的丸山峰也是从高黎贡山活着回来的为数不多的人之一。他在后记里写了这样一句话，对于战场上的事，有的可以写，有的则不能写，有的想写，有的则再也不愿追忆。比如说是在太平洋作战的时候，日军的十七军就发布过一个这样的消息，就说只能吃日军敌人的尸体，不能吃我军的尸体，就出现过这样的一件事情。这个他说中国人对于吃尸体这个东西是从中国道德和中国人说是非常恐惧的一件事情，但是日本人就做这样的事情，所以说日本人吃尸体这个事，吃死人这个事，我是从各种各样的资料上看，我一定相信有这样的事。在高黎贡山战场，日军冲破了最后的底线，将他们自己士兵的躯体当作军需给养来源。渡江开战之后的一个星期内，中国军队伤亡近10000人，翻越高黎贡山付出的代价远远超出远征军指挥官们的预期。直到10天以后，战斗接近尾声的时候，指挥官们才发现，原来远征军的反攻计划部署对于日军早就不是秘密了。那么中国远征军在进攻高黎贡山的时候呢，就非常的吃力。他们原来认为日军在那个地方的兵力部署呢并不是很多，但是就遇到了非常强烈的抵抗。中国军队在仰视进攻的时候呢，牺牲了很多很多人，就感到很奇怪。那个时候呢，有另外一支部队呢，在高黎贡山山下的一个黄木树的一个日军阵地，那个地方在打仗的时候呢，就缴获了一套日军地图。那么这个地图拿到这个11集团军的司令部呢，宋希濂的话就大拍桌子生气。他看了那个地图上呢，他说是完全跟他在司令部看到那个地图一模一样。那么日军的话呢，就是根据我们的进攻，首先打高黎贡山这样的部署，那么他们就加强了兵力。那么宋希濂呢就大骂，就说是一定是出了奸细。宋希濂就打电话跟卫立煌说，卫总司令，我这里有事。卫立煌呢就跑到了11集团军的前线，就看了这个地图。当时为什么会泄密呢？后来呢，我看到日本的那个公刊战史上提到这么一段，就是在反攻之前，中国远征军的一架飞机要飞到这个印度北部和中国驻印军联系的时候，这架飞机出事故掉到了腾冲的境内。那么有一个高级参谋呢，他带着很多文件来不及烧毁就被日本人抓获了。那么这份文件正好就是中国远征军反攻滇西的整个计划。历时3个月，7000年轻的生命血祭战场，中国远征军终于彻底拔除高地堡垒，夺取怒江战场重要制高点松山。中国远征军第10集松山。远征军高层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因为翻越高黎贡山原本是出奇制胜的战略设想，但机密的泄露反而使日军占据主动。高黎贡山的地势太险，腾冲有很多老人说他们打高黎贡山到最后有些时候是这样，已经到了70-80度的仰角了，他得后面的人得推着他，或者是他把他拴在树杈上这样打枪。如果日军在山上只要1-2个人用一挺机关枪，那你几百个人几千个人你都上不去。如果我们还是按照原来的部署进攻高黎贡山，那完全就可能就打不下来，那么整个滇西的反攻就无法打下来。那么那个驻印军5月份已经开始进攻密支那了，那么如果没有我们云南这个远征军这样的
策动那么整个中美在中缅印战区准备打通这条公路的这个计划就可能要无限制的推迟，这个严重性是很厉害的。如果20万中国大军对区区3万日军尚不能取胜，那么失败的影响必将迅速波及到缅北、印度、英帕尔乃至整个亚太战场。日本人完全有可能乘胜挺进，直取印度，进攻昆明、贵阳、重庆。那时候亚太战场的多米诺骨牌就会因为一个局部的怒江战役而发生难以预料的倒塌。卫立煌毕竟是身经百战的军人，他召集第11集团军总司令宋希濂和第20集团军总司令霍奎章紧急商议对策。在取得一致意见后，立即责令参谋部变更原来的进攻计划。在渡江战斗打响十几天以后，滇西远征军秘密调整战略部署，右路第20集团军持续做出进攻姿态迷惑日军，左路第11集团军所属三个军则沿怒江东岸向南行进，所有部队的车辆均在夜间行军，不得开灯或暴露目标。这一重大战略调整几乎瞒过了日本人的耳目，直到后来日军侦听电台发现松山怒江对岸一带的通讯信号突然密集增强时才引起警觉，但是想调兵迎头阻击已经不可能了。那么由于中国在红木树战斗中缴获了日军的这个部署，他们发现了松山的日本军队已经空虚了，因为他们调到了高黎贡山。那么这个时候宋希濂就提出我们将计就计，让这个做佯攻的这个11集团军马上提前开始总攻。反攻不几天，那在高黎贡山的日军就已经慌了阵脚，这个时候他们就已经有点无心恋战了。因为如果是龙陵和松山一旦攻陷，那日军他在高黎贡山的日军他会被包围的，他没有一个给养的，他要以这个腾冲为依托的，这个对他来说是非常腹背受敌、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新方案得到美军野战司令部赞同，美方表示将出动更多作战飞机予以支援。1944年6月1日，第一批中国远征军士兵出现在松山阵地，一场恶战即将在这苍翠的松柏山林间展开。